大家好，我是赵强老师，怎么又在实习呢？一帮玩这个电路板的，画不下来那一块了。一个电源还不简单吗？我看看怎么画。现在咱们就画它。先跟你说一下，这不是咱们二板进来吗？二板电线从这儿这不是进来吗？进来这边一看，这就是咱们开关电源。然后一看这几根小细线，你还不知道那是啥？那是背光呗。上上供电上来，这不是主板吗？也叫驱动板。驱动板的信号，各种信号，咔一进去。图像不是上逻辑板吗？逻辑板上平完事儿了啊。上还有什么？这俩破喇叭，那破喇叭不得要声音啊？喇叭线在这儿接，你说它不管声音，谁管声音？这不一电视都讲完了吗？这还不快吗？下课。现在我就开始给你们讲细讲了啊，细讲咱们讲这块板子。讲是这板子是咋工作的？这是咱们的输出啊，这边是背光，这边是二板输入吧？我就拔它啊，拔了以后好搅。先大概去说一下，玩这玩意儿玩3步就行。第一步，这不二板吗？二板进来以后，你不看这根线，冷热地交界线吧，就一个变压器，说明这个机几个电源，就一个电源，而且这边有没有大变压器线圈？没有吧？说明连 PFC 都没有，那就一个简单的电源嘛，这还不好讲吗？第一步就是二板到谁？整流桥，这4个二极管肯定是整流桥呗，桥出来就是黑老大嘛。啊，黑老大完事儿以后，是不是要该是开关逆变了？那它出来以后，300出来接线圈，开关管嘛。开关管一工作，这不就起交流了吗？这一起交流电，后边有没有交流？再有交流电，那对二极管一整流，咔直流电，这不是搅完了吗？第3步就是说稳压，稳压找谁？就一个挂我们说是挂我追呗，这边肯定是接那个电源管理芯片，这边肯定接431呗，431接取压呗，这不又搅完了吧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真正画的话，那咱们就第一步从二板画到谁？桥吧，二板零线、火线，一火一零，咱们追这几根线呗，追板肯定是倒着追呗。反过来追，从这儿零火线，这是保险吧？保险过来以后往这边走，它这边过来以后，这儿接一个 NTC， 对吧？NTC 过来，这是个电感，然后电感过来以后往这边绕，这绕哪儿去了？这不用管它，从这儿过来，这不是走到桥了吗？头尾下接交流入吧，然后再看那边那根线，那根线通过电感甩过来吧，甩过来是不是从这儿过来？又接一个头尾下接吧，头尾下接交流入嘛。然后这2根是头接头直流出吧，那根跟这根不连的尾巴接尾巴接地线嘛，地线黑老大的负极，头接头300伏输出，这不都完了吗？这个 NTC 是不是就一个电感啊？到是谁了？整流桥吧，整流桥4个二极管，头尾下接交流入，那这边呢也得有个头尾下接交流入，是这个道理吧？这是过来的时候是不是也要接那个电感啊？然后电感过来这么一拐弯到这儿。尾巴接尾巴一接地，头一接头直流出，是这个道理吧？那这个出来以后是不是接了个黑老大？第一步完事儿了吗？那返回来再看看给人拉什么了？串联的东西没拉吧？那有并联的呢？你这儿有没有个压敏？有没有个电容？哎，电感俩呢？少画了一个，少画就少了啊，贪污了。那这样的话，电容、压敏，那肯定在这儿接个压敏，接个 EMC 电容吧？这不是它吗？然后这儿还有3个线发电阻，1个、2个、3个，这不都搞定了吗？是这个道理吧？那再返回来看看，这是那个 NTC， 这不是 NTC， 这是压敏，保险桥过来了吧？这儿还有2个这玩意儿，谁 ？EMA， EMA 外电容 A 一接 D 原始，摸得完了吗？到了桥了吧？从黑老大这儿开始出发了吧？黑老大出来开始走哪儿？黑老大正极该逆变了，逆变斜的进变压器啊，变压器从哪儿出来的？这儿进去，这是个假的，这个出嘛？为啥呢？我这儿有开关管呗，这都是规律呗。双是300伏，双这儿过来吧，先找到什么？变压器线圈，线圈出来找成谁？开关管嘛，开关管一般采用N勾道的超相应管呗，是这个道理吧？那这个超相应管哪儿去了？从这儿到这儿是个线圈吧，拐到这儿来，那这条腿儿是不是接了一个线流电阻？接地线了，这不就是越级吗？越级接一个线流电阻，保护告状，是这个道理吧？上就该找什么了？找3级，这是不是接一大堆这破玩意儿啊？然后送到这儿找到这个6条腿的集成块，你们到这儿估计就要懵，一堆东西肯定懵。这堆东西对于我来讲可面熟了，我看都不带看的，我知道咋画的。你看咋画啊？
是不是插下引管？那高电平来了以后充不充电？高电平来它既饱和同时充电呀。那低电平来呢？它充完电完还饱和，你想节制不了呀？要不要给发电？所以在这肯定得有一泄发电阻，这是一个肯定跑不了，对吧？对啊，当然了，这个信号肯定来自于谁？正大块吧？啊。那正大块是不是一高一低，一高一低来了？就这儿的，它泄发都不一定泄发好点儿。加速怎么办呢？一种方法是这儿二极管挂一个二极管，但咱们这个没挂，明白吧？挂了什么呢？挂了个三极管。那三极管是这么抓，在这儿抓个发射极，这边抓个极电极，100%拼一拼，然后这儿接极啊，这边再接个电阻吧，接几层块，你看。我都不看它，我就知道咋回事。你们这个电路你要背下来的话，你也要玩嘛，所以要背它啊。它是啥意思呢？你看高电平来了，是不是它饱和？同时充电吧。当低电平来了以后呢，它让它节制，它充完电它节制不了呀，咋办？我赶快发电，但这个发电速度有点慢，怎么办呢？我让它发电，咋发呢？低电平来是不是这是负的呀？这是负极极低不低？低。这一低它饱和没有？它也饱和差。对，这回明白了吧？这就是那个泄发三极管，这个破管挺爱坏的啊，它爱坏造成这儿的信号直接导入到底，它就玩不了了呗。啊，把它一换，不是搞定了吗？啊，那么找到这儿的时候，现在找到这个角了吧？啊，剩下一共几条团？6条团这个玩意儿嘛。那这6条团呢，肯定有它的什么地泄吧？啊，下一步找什么？找启动吧。启动从哪儿找？黑老大呢？这黑老大的正极，这一看这就是20星波吸收，正极还真没有啊。好，2板交流电拿二极管整流过来的，是吧？启动不是用300，就是用2板整流呗。整流完了以后，这不一堆电阻吗？这堆电阻肯定得进来了呗，是这个道理吧？他来这儿，一路往这边走，一路这边弄了个破二极管，啊，整流完了后边弄了一堆电阻。行了，不想画了就写上一堆。一堆，明白吧？然后一堆拐进来没有？那这个角不就是1N 吗？有了它了，工作了吧？下一步找维持。哎，找维持，维持线圈肯定就在这边的，300进300出，这是初级，那这个线圈就是，而且这个线圈肯定有一头接地，那头接地，这个还是那个，这就是地啊啊，那另外一个，这过来以后这边一个电阻吗？哪儿去了？电阻过来，这不是二极管吗？这后边这不进来了吗？肯定有电阻呀，有二极管。电阻是泄流的，二极管整流完了肯定得有滤波，滤完波以后给人家送过来，这个供电就是咱们所谓的什么维持供电嘛，这不都完了吗？当有了它以后，它就能工作了吧？咱就可以玩什么了？玩后边了呗，明白了吧？那后边你看。这是一个点，这是一个，再一看这是什么地吧？那这是一个，说明这一机顶多2路输出。这过来，这不是3个二极管并在一块了，整流滤波一个，然后这边呢有一个二极管整流，是过来了吧？这边还有升压的，2路呗。它接个地，那这边得接个地吧？那边搁几个二极管？3个呗。啊，那搁800个呗又咋地？出来以后。合了一块，那么整流滤波是这个道理吧？这估计是出12伏去了，啊，显然呢啊，那边插座嘛已经到那儿了啊，然后这边整流完了以后，估计是24伏，没写是吧？为啥呢？因为我看他往这边跑了嘛，这边是谁啊？这背挂升压嘛，也就等于这儿整出来了吧？整完以后，这不是滤波电容吗？过来这不是那线圈吗？是线圈吧？那线圈过来这不是开关管吗？开关管只要一工作，这儿有没有二极管整流？在整流完了以后，从哪儿跑了？从这根，这不是滤波电容吗？过这儿，这不插座吧？行了，顺便把它也画完吧。装一电杆吧，电杆后边叫谁？这个开关管吧？哎，开关管机器肯定有这么大块，咱们不画了啊。这边一接地，开关管一工作，二极管一整流，一滤波，给谁去了？LED 呗 LED 这 LED 升压电路的错了吗？没问题了吧？第2步也完了吧？第3步呢？该找稳压了吧？那稳压找谁？哎，这就是特点啊！但是光伏不一定这么接啊。那光伏在哪儿呢？这不在这儿搁着呢吗？是这儿吧？这边是热地吧？热地这边是3极管嘛，冷地这边2极管嘛。你看人家画的多形象呢啊！2极管。然后咱们看看它是不是这么接的话，你就看看发射机接地没有。只要发射机一接地，肯定极电机直接就甩进去了，
好，接地行了，发射是接地，那机电机不用说了，机电机这根线就溜达到瓦块里边溜达就行了。对吧？直接到位了嘛。哎，然后这边肯定就是二极管呗。啊，那二极管这边肯定有一个电阻接人家一个供电。对。接431。哎，这边接431嘛，431这边一接地，这边接全压电阻，全压电阻一般上拉一个，下拉一个，横一个。那这边接谁啊？接这个供电不就完了吗？还画吗？还走吗？这边这是他吗？他过来以后过来，啊，跑完往哪儿跑了？这是431在这儿转呢。你看看，咱们以为在这儿呢，16给你转到这儿了，这不是431吗？这没地儿跑，这不就全压电路吗？行了。这个板这不都就拿下来了吗？如果光伏不接地呢？光伏不接地，很可能它会控制它的维持供电，控制维持供电，高低也能控制输出呀。啊，也可能是我在这儿接个维持供电，然后这个角呢接它另外一个角，控制这个角的供电，也可以控制它的饱和时间啊。这就看集成块的内部是怎么工作的，大部分都是 FB 角。是不是直接接光伏接地就行了？利用光伏导通量来改变这儿电位，这儿电位越低，饱和时间越短，饱和时间短了，输出储能弱了，输出电压不就低了吗？这不是3步完事了吗？3步完事，最后一步呢，小文那就是保护嘛。那保护的话，这儿咋还用说呢？肯定是一个二极管，弄个电容，弄个电阻，往这儿一接，20线波吸收嘛。啊，你像在这些二极管上边编个电容行不行？再串一个电阻，这不都是保护吗？像这些东西都懒得画它了啊，明白了吧？好了，这就这期视频。